好，我是沙长，今天是2021年的2月3号。这期视频呢，我们又要开启侦探模式，进行一番逻辑推理。我们呢会看到很多非常有意思的内容。最近啊，博君一笑呢又上热搜了。这一次的热搜呢非常的奇葩。热搜词条呢是花燕，花燕呢是博君一笑的一个周边。我们都知道，很多目前顶流的一些明星的周边 PB 呢都没有上过热搜。博君一笑的这个周边 PB 呢却上了热搜，明显呢这个热搜呢是花钱买的。据沙桑推测啊，可能是站姐手中呢还有一批库存，所以呢他想自己推广一下，来把这个库存呢给消化掉。结果没想到呢就上了热搜。博君一笑只要是一出现呢，给肖战带来的永远都是伤害。花燕这个热搜出现之后呢，227们也是在第一时间攻击肖战和肖战粉丝。说肖战粉丝呢之前举报下坠，这一次呢遇到花燕呢就不吭声了。一次面对博君一笑的 CP 粉搞出来的这个花燕的热搜，肖战粉丝为什么不吭声呢？因为现在呢肖战粉丝是专注自家，会去理会其他对家的明星和这些 CP 粉，不管这些人在闹什么幺蛾子呢，肖战粉丝都不会随之起舞。所以呢并不是像227讲的，肖战粉丝之所以置之不理，完全是因为专注自家，并非大家呢没有意见。花燕买这个热搜的原因呢，有可能就是刚才沙桑讲的，站姐呢是推广清库存，还有一种可能呢是有心人呢故意买的热搜。我们都知道现在马上呢就是春节了，那肖战呢也会有非常多的活动，那这个时候博君一笑再被推上热搜呢，很可能会给肖战呢带来麻烦和阻碍。花燕这个词上了热搜之后呢，也是遭到了227的抨击。227说呢，这是非法出版物，都可以买热搜了。明星的 PB 呢，确实是非法的出版物，而且博君一笑本身呢，对明星也是伤害到了名誉权。我们这一期视频呢，重点看的不是黑子们在讲什么，不是讨论花燕本身，想要解读的是呢，博君一笑这些 CP 粉呢，针对花燕这个热搜呢，一系列操作。我们呢来看看他操作呢背后的一些真相。博君一笑 CP 粉的体量呢没有之前那么多了，而且呢这个花燕呢是一个 PB， 是一个周边的一个开箱呢是没有足够的热度呢去上热搜的，所以呢这个热搜呢是花钱买的。花燕上了热搜之后引起了一系列不好的反馈，所以呢博君一笑的 CP 粉呢又开始洗广场。我们现在搜索这个词条里边出现的内容呢，花燕这个 PB 本身的内容呢已经被稀释了，里边呢很多都是在分享鲜花的内容，再就是呢一些黑肖战的内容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博君一笑的 CP 粉在洗这个词条的时候呢，用了很多鲜花的内容去洗，让大家点开这个词条呢看不到花燕这个 PB 本身的内容。现在看到的呢都是大量的花卉的一些图片，一些与这些 PB 无关的内容。沙桑呢特意点开了这个词条的热门内容去看，结果呢就发现了一些端倪。首先，花燕这个词条的热门内容排名第一的呢是一个营销号发的，这个叫做番茄娱乐的营销号呢，它本身有734万粉丝，是一个粉丝量非常大的营销号。沙桑呢看了一下它所有的内容，全部都是娱乐圈跟明星有关的内容，但是这一条带花燕词条的内容呢，全部都是鲜花。番茄娱乐的这一条微博啊，与它其他的微博内容真的是格格不入。由此可见，这个带花燕词条的微博呢，是别人花钱买的。看到这里呢，我们当然有一个疑问，内容到底是谁买的呢？那先把这个问题放在这里，看一下其他的热门内容。我们看了排在前5位的热门内容，除了第一条是一个营销号发的，剩下的4条呢都是博君一笑的 CP 粉发的。而且这5条内容呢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他们发的呢都是花。这里呢沙桑也要讲一下上热门的规则，因为这个词条呢是花燕，要上热门呢不仅要带词条，而且呢内容要跟这个词条的内容呢要有关联性。其次呢就是它的数据要好，也就是点赞、评论、转发的数量呢要多。所以我们搜索肖战出现的热门内容呢，里边大多数都是肖战的大粉和一些营销号发的，
因为他们本身的粉丝呢数量比较多，他们发微博的转赞评呢数量比较多，所以呢就比较容易上热门。也很明显呢，除了排名第一的番茄娱乐，剩下的4个人呢都是博君一笑的 CP 大粉。我们可以想象，在花艳这个词上了热搜之后呢，出现了一些不可控的因素，所以呢博君一笑就开始洗广场。番茄娱乐这个拥有700多万粉丝的营销号，为什么会帮博君一笑洗广场呢？或者呢，这个营销号本身就是博君一笑的 CP 粉，或者呢，就是有人花钱买的。不管是出于哪一种原因，我们都可以知道，博君一笑这个群体呢，跟营销号是有关系的。博君一笑的这个群体呢，它不仅仅是自己的粉丝在做一些数据，而且呢，它是有营销号在帮助营销的。博君一笑呢，并不是一个纯粹的粉丝群体，它是在用一些非常商业的手段在运营粉丝群体。如果仅仅是博君一笑普通的 CP 粉呢，是没有这个能力做到的。所以我们不得不怀疑，博君一笑背后呢是有纸粉在操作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词条的热门内容，排名第6位的呢，也是一个营销号，叫做星探扒皮。他发的内容呢，就属于很典型的娱乐内容。星探扒皮呢，这个营销号显然是不支持博君一笑的。他的观点呢是专注自家，独自优秀。排名第8的呢，也是一个营销号，叫娱乐饭桶。它的内容是博君一笑才是我心中五彩斑斓的盛唐花艳。这个营销号呢，显然是支持博君一笑的。所以我们看营销号发的内容，它不管是什么观点，它的内容呢都是跟明星跟娱乐圈有关系的。而排名第1的番茄娱乐，它发的内容呢显然是跟以往的内容呢完全不同。博君一笑的大粉中呢有很多是肖战对家的纸粉，博君一笑的群体里呢也有很多227和对家一些黑子的批评。博君一笑本身的存在呢，对肖战本来就是一种伤害，不仅仅是女化矮化了肖战，而且呢是对肖战名誉的严重侵权。我们纵观过去1年博君一笑出现的热搜，每一个呢对肖战都是很大的伤害，没有一个呢对肖战是有利的。博君一笑呢已经成为了227抹黑肖战和对家打压肖战的一个工具。他们呢通过制造假的内容呢去洗脑 CP 粉，实际真实的目的呢是稳固博君一笑粉丝的体量，维持一定的热度。在未来特定的一些时期呢，他会放出一些消息来打压抹黑钳制肖战。博君一笑大多数的一个素材呢都是图片和视频，他们阅后即焚的规矩呢，路人呢也没有办法对这些素材呢进行纠错和指正。在微博上呢，他们阅后即焚，像抖音这种短视频平台呢，他们把素材做成视频之后呢，就更加的模糊不清楚。甚至呢，经过多次的搬运和发散之后呢，这个像素啊就会变得更低。很多的 CP 粉呢，他接受信息的资源呢都不是一手资源，往往呢他们就被这些模糊的不清楚的视频呢和素材所蒙骗。所以沙桑呼吁大家呀，不要去散发和搬运一些模糊不清楚的素材。希望看到视频的 CP 粉呢，圈地自萌，不要克真人。这一期视频呢就到这里。欢迎大家在留言区留下自己的观点，记得点赞点订阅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